现在有这个提法说要剥离这个地方政府融资平台，该让他违约的就让他违约，该政府买单的你必须要买单。改革顺序是不是还是重要的？目前中国需要迫切做的事情是利率市场化，首先实现资金价格的国内定价的市场化，然后可以推动汇率的市场化。我们今天在2014年财新峰会，也是第五届财新峰会的现场，请到的是高盛私人财富中国区副主席兼首席策略师哈继明博士。哈博士自从上世纪90年代在美国求学，其后的第一份工作便是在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担任经济学家。回国之后，他转战中金、高盛。让我们来听听财政和金融改革，他做何种解读？2014年，中央屡次强调坚持实施积极的财政政策，然而在不少业内人士看来，实际收效却背道而驰。财政部近期数据显示，2014年全国一般公共财政收入增速以8.6%的速度创下23年新低，且首次进入个位数区间。不积极的财政政策部分抵消了货币等政策放松的效果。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到，明年积极的财政政策要有力度。这个明年你觉得应该有怎么样的力度，或者这个赤字率应该到什么水平比较合理？你也提到我们国家过去相对来说是比较保守的这方面。对，我觉得虽然我们说要有力度，但力度也会比较有限的。为什么呢？因为在过去财政收入大幅上升的情况下啊，过去我们有些年份财政收入增长20%多、30%多都有，这个时候你有很大的这个财政资源可以用来推动财政支出啊，它是有比较大的潜力来做一些有力度的财政政策的。但是到了今天的话，我们的财政收入的这个涨幅已经落到了单位数啊，如果你加上土地财政的话，那土地财政的收入现在是负增长，所以在财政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在财政收入增幅明显下降的情况下，要想让财政政策有很大的力度，它是受到一定的局限性的啊。当然，最终的结果可能是财政赤字有所增大。财政赤字这几年来我们看到都是比较小的啊，就是狭义定义的财政赤字都是比较小的，尤其是你把土地财政收入加入到这个财政总收入里面来计算的话啊，我们的财政赤字是比较小的。但是将来如果土地财政收入下降的话啊，那么我们的即使你财政支出不增长，这赤字也会增大啊，所以将来财政赤字的扩大，看来是比较是一个大概率的事件。但是我们觉得这个从长远来看啊，中国的财政它还要保持一个可持续性啊，不仅说是短期支持经济增长这个力度要增强，更重要的是要考虑到将来财政是不是可持续。那么有些国家这个经济比较脆弱，主要表现在它这个巨大的双赤字上面，一个是外贸赤字，一个是财政赤字啊。中国现在来看，这个外贸还是有一点顺差，尽管顺差的减小，但是如果财政赤字大幅的扩大的话，大幅的扩张，将来财政这个可持续性也会受到挑战啊，尤其是在我们现在债务还比较高啊，这个无论是地方政府啊、企业啊，这个债务率在不断上升的情况下，一旦将来中央政府的债务也大幅上升，那么我们的这个总债务率可能会很快的超过其他一些国家。啊，其实我们看到中国债务结构上来看，企业债务率是很高的，是世界排名第一的。啊，我们好就好在中央政府的债务还不是很高，啊，其他国家中央政府债务很高，企业债务并不高，那我们目前还有这个优势，但一旦这个优势失去以后，可能这个遇到的挑战就会更大了。关于清理这个地方债啊，很多人觉得明年是这个清理地方债的地方债衔接期，
新增的这个融资渠道又还很不畅通，你觉得明年这个地方融资相对是不是会受阻，会有更大的这个违约的担忧？我是这么理解的啊，就是中国现在地方债务有这个接近18亿人民币这么一个规模啊，明年到期还本付息的压力是比较大的，我想这个其中有一部分的这个债务可能是以这个地方融资平台的形式啊产生的。那我们最近也看到有些媒体报道啊，有的地方政府明确地说这个跟我没关系啊，但是我觉得一旦出现违约的话啊，我们还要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啊，难道是真正的没有关系吗？啊，如果说是真正的没有关系，那么打破刚性兑付看来也是有必要的，让市场增强一些这个风险意识啊。但是这个有的本来说有关系，后来突然又说没关系，这个事情就很难讲清楚了啊。所以我觉得政府该承担的还是要承担的啊。这是解决存量债务的一个重要内容啊。但是同时也可以通过一些手段来化解这个未来啊就是新债务的风险，也就是说流量问题要有不同的方法来解决啊。存量问题可能该买单的不得不买单啊，但是要在解决这个问题的过程当中预防道德风险的上升。你看反正政府买单，以后流量问题可以进一步扩大，那你就是导致了未来存量问题的进一步积累啊。那么解决流量问题的最好方法啊，我觉得一个就是这个利率市场化啊，利率市场化让这个市场来决定这个利率水平，来筛选这个项目的融资的这个可行性和这个可偿还能力。关于这个财税整个体制改革，央地这个财权释权调整一直是争议比较大，当然楼部长也有他自己的想法。现在有一个说法是先定释权再定这个财权，这一方面你觉得对短期或者中期的一个走向怎么看？对，我觉得先定释权再定财权是非常正确的一个改革秩序啊。哪些责任应当是地方政府承担的啊，是这个民生方面的，还是这个基础设施建设方面的啊，这些要有一个明确的这个划分啊，在这个基础上然后再决定这个地方政府的整个财政收入的规模，并且这个来决定哪一些税收是更适合由地方政府来这个征收并且流程的啊。那么从这个过去的情况来看呢，似乎是地方政府啊，我们看到有很多报道财权事权不匹配啊，这个财政责任很大啊，而财政收入很少，出现一个很大的缺口。尽管有中央政府的这个财政税收转移，但是不是所有的地方都能够实现相匹配的啊，于是就出现了这个某些地方就通过土地财政啊，通过举债，通过地方融资平台来扩大它的债务啊，于是推动了当地 GDP 的增长。那么另外一些地方一看这情况，他也不服输啊，即便它财政是平衡的，它也要增长，它 GDP 不能比你慢呢，所以它也举债，它也搞土地财政，然后你追我赶的就把整个这个财政关系给搞乱了啊。那实际根部还是在这儿，我们不要再以 GDP 挂帅了啊，不要再以 GDP 挂帅，让这个地方政府有一个正确的发展观，对它的这个所谓政绩考核也要有一个比较科学的指标啊。那这个是最关键的。
你觉得在目前情况下来看，这个改革顺序是不是还是重要的？嗯，还是说在有既得利益的情况下，什么能推就先推？这个中国的改革，如果过多的拘泥于书本上的这个改革次序的话啊，它这个可能会使得这个改革拖延的时间比较长啊，但是也不能够冒进啊，有些改革是需要一定的这个，就是说这个金融生态又需要一定的这个环境的啊，如果这些生态环境没有形成的话，盲目推进一些改革，可能最后风险会比较大。就我来看，目前中国需要迫切做的事情是，就是利率市场化，首先实现资金价格的国内定价的市场化，啊，然后可以来这个推动利率这个汇率的市场化啊，资本账户的放开。你设想一个国家的利率如果都没有市场化，你要想实现汇率的市场定价是不可能的啊。当然并不是说在利率没有完全市场化的情况下不可以使得这个过去过于僵硬的汇率制度对它进行一些修改啊，这也是中国的这个目前这几年在做的事情。虽然利率没有完全市场化，但我们的这个汇率的波动幅度已经有所增加啊，这个像这个自贸区啊，像这个沪港通啊，这些资本的双向流动的这个渠道已经有所建立啊。那么我觉得这些改革实际上是一种互动的关系啊，它也不一定是一种倒逼的一个原理，它是一个互动的关系啊。相比其他领域的改革来看啊，我觉得这一年来啊，中国在金融领域的改革应当说是走得比较快的啊，比较快的，包括利率啊、汇率啊，这个资本市场的改革，我都看到了一些比较大的这个步子。那关于资本账户放开，这个有人就说，在利率汇率没改好的情况下，这个资本项放开可以做，但是有一些风险特别大的，可能需要缓做，就比如本国企业和银行拿外币负债。但事实上，我们看到这个中国企业今年的这个外币负债事实上是比较高的，包括今年上半年，可能香港有些在香港上市的中国国企、中国大的企业，会由于这个人民币贬值造成的这个汇兑损失就达到10多亿。这一方面，这个监管层、政策层角度是不是应该有所控制？这个问题很有意思，就是控制它会不会有效啊？这是一个问题啊。我们看到中国资本账户，并没有开放。按理来说，企业不能随便向外举债的，但是动很多，但是他还是举债了啊。有的是通过这种，一种这个隐性的债务方式，或者说是通过贸易向下来实现这个债务的积累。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有出口数据啊，9月份这个中国出口增长15%多。10月份也11%多啊，尤其是对香港出口啊，9月份说增长35%，但是香港那边爆出的从中国大陆的进口是单位数增长啊，中国爆出的这个珠宝出口9月份增长接近700%啊，这个数据的这个真实性啊，是可能会受到一定的质疑。我相信这里面在一定程度上它是会隐含着这种在人民币升值的背景之下啊，境外资金流入进行套利啊。那这种流入有一种可能是主动的境外资金流入，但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境内向境外的这种举债。那因为外面的利率低嘛啊，而且
人民币又在升值，我借外币，这个又是以比较低的利率借，我是得到这个套利和套汇的好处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在资本账户没有放开的情况下，实际上这种债务已经在发生啊，并且是通过那种难以被侦查到的这种很不透明的渠道在出现啊。那还不如说与其这种监管是很难的，甚至于不可能的，那还不如让它这个透明化啊，让我们这个有可以有更加系统的方式来这个 monitor 来这个观察到这种资金的流动，可能对于化解风险更有好处。哈西明博士的一个观点令我印象深刻，在地方债管理方面，他认为存量和增量应该用不同的办法解决，过去总是寄希望于用一种办法解决所有问题，希望政府未来的政策制定也能更为清晰，更为细致。